1991年1月17日，随着美国总统老布什的一声令下，美国沙漠风暴行动正式开始。多国空军联合出击，伊拉克大量雷达、指挥中心以及后勤补给枢纽被悉数摧毁。此时，战争天平已经向着联军倾斜。然而，伊拉克军队却不这样认为，他们觉得伊拉克陆军还在，拥有的装甲机群完全可以抵挡联军的攻势。但很快，这些士兵就不这样想了。当联军空中编队划破天空之后，他们看到终生难忘的武器。AH-64阿帕奇武装直升机，这架空中武器平台配备了30毫米机炮，弹药量达到上千发。两侧的武器挂架上可以发射各种武器，打敌方装甲，使用地狱火、长钉以及陶式等反坦克武器。打地面固定目标时，使用小牛联合空对地导弹；打敌方直升机时，还能使用毒刺与响尾蛇空导弹。此外，还能凭借携带的火箭弹发射器实现广域火力覆盖。这种配备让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在进入战场的瞬间就展现出了强大的作战能力。270余架阿帕奇在前100小时的地面作战中发射了近3000地狱火导弹，共摧毁上千辆各类坦克，同时还摧毁了大量其他军用车辆与牵引式火炮。而且，伊拉克士兵还发现，即便是黑夜，也无法保证他们的安全。只要被阿帕奇发现，被歼灭几乎是板上钉钉的事情。自从二战结束之后，曾经的同盟成员国之间反目成仇，形成了两个庞大的军事集团——华约与北约，由此拉开了长达半个世纪的冷战序幕。在很长一段时间内，北约装甲力量都逊色于苏联领导的华约。如何抵挡华约钢铁洪流，成为北约军备发展的重中之重。在全球首架专业武装直升机诞生之后，美国开始在这个全新作战平台上挖掘反坦克潜力，并先后进行了多个项目，但都因造价高、技术难而下马。为满足未来的作战需求，美军选择为 AH-1G 眼镜蛇升级反坦克能力，先后发展出 Q、S、E 以及 W 等型号。其中 AH-1Q 增加了陶式导弹发射器，并加装一套 M65 型望远镜式瞄准具，辅助陶式导弹发射。标准 AH-1S 更换了全新的引擎与传统装置，以此来满足陶式导弹的发射需求。AH-1E 采用了全新的座舱设计，增强贴地飞行能力等。同时还采用了全新的 M197 型20毫米机炮，取代了以往的 M28 型炮塔，并使用包括复合材料旋翼翼片在内的多项改进措施来提高作战性能。AH-1W 则是采用座舱平视显示器、火箭弹发射管理系统、激光测距仪以及红外干扰器等一系列措施。等这一系列升级完成之后，此时的美军已经拥有近1100架 AH-1直升机，这是一股相当可观的打击力量。然而这股力量却存在重大缺陷。首先是美军为 AH-1陶式导弹配备了 M65 望远镜式瞄准具，仅具备昼间作战能力。其次就是作为 AH-1主力反坦克武器的陶式导弹，有效射程仅有 3.75 公里，并且不具备发射后不管的能力。这样 AH-1在执行昼间反坦克任务时，极有可能处于苏联野战防空系统的打击范围之内。而海军陆战队的 AH-1W 直升机虽然可以携带射程8公里的地狱火导弹，但配备的 M65 型瞄准具并不具备自主引导地狱火导弹的能力。在使用过程中，还需要地面部队架设激光指示器，或与其他携带指示器的直升机协同作战，才能满足基本作战需求。虽然美国陆军为 AH-1配备了全新的夜视套件，海军陆战队也为 AH-1W配备了 IAI 公司的夜间瞄准系统，让直升机的作战效能大幅提升。但此时的 AH-1眼镜蛇已经无法满足当时欧洲地区的作战需求，并且随着空地一体战略的实施，美国陆军迫切需要一款新型武装直升机来应付日益增长的威胁。先进攻击直升机计划启动了。1972年，美国陆军启动先进攻击直升机计划，贝尔、波音、洛克希德、休斯以及希尔斯基5家公司参与竞标工作。在美军发出的招标书中，陆军要求新型武装直升机需要具备出色的反坦克能力、全天候作战能力，配备30毫米机炮，执行反坦克和火力压制任务。同时还要求参与竞标的设计方案必须采用2台 T700 涡轴发动机作为动力。另外，在新型武装直升机的防护能方面，要求可以防御 12.7 毫米子弹的打击，部分关键区域可以防御23毫米炮弹的打击。1972年6月，美国陆军宣布贝尔公司的 Model 409方案与休斯公司的 Model 77方案，
获得了先进攻击直升机计划的相关生产订单，分别获得3架原型机的生产合同，包括用于静态试验的机体与2架原型机。贝尔 Model 409与休斯 Model 77分别获得 YAH-63 与 YAH-64的试验编号，双方原型机都从1975年9月起展开试飞。在验证过程中，贝尔公司的 YAH-63还曾发生过坠机事故，导致贝尔公司只能重新制造原型机，交付给陆军进行测试。在贝尔公司的方案中， YAH-63采用了双叶式旋翼和尾桨设计，座舱布局为飞行员在前、炮手在后的设计。这种老旧设计让贝尔 YAH-63方案从一开始就已经蒙上了失败的阴影。相比之下，休斯 YAH-64方案就顺利多了。第一架原型机被用于地面测试工作，第二架与第三架原型机用于试飞验证。具体来说，休斯 YAH-64原型机的设计特点在于采用了4叶主旋翼、4叶尾旋翼等新式设计，2台7700引擎布置在两侧机身中上方，这样可以降低直升机在作战中被敌军防空同时摧毁的可能性。此外，原型机还采用了一定后掠角安装的固定式起落架与一具可自由收放于固定的尾轮设计。在座舱方面，2名成员以串联方式布置在座舱内，炮手在前，飞行员在后。在机体设计方面，休斯 YAH-64的水平安定面位于垂尾上方，构成了典型的 T 字形垂尾布局，两侧机翼下方共拥有4个武器挂点。此外，休斯公司还在机身前部下方安装了一具旋转炮塔，可以容纳武装直升机的次要武器。观瞄系统被安置在机鼻部位的整流罩内。为了降低后勤维护难度，休斯公司还特意降低了起落架的长度，以便地勤人员可以通过工具上机身。另外，在引擎附近，休斯公司还增加了检修面板。除此之外，直升机的主旋翼与尾旋翼的防护能力能够承受23毫米炮弹的直接打击，并且不会影响正常运转。也是凭借这些设计，在经过多次性能测试之后，美国陆军宣布休斯 YAH-64通过先进攻击直升机计划的第1阶段竞标，并向休斯公司发出制造额外3架原型机的生产订单，进行第2阶段竞标期间需要进行的航电与武器设计，并分别命名为 AV-04、AV-05 以及 AV-06。其中 AV-04 原型机的主旋翼外侧采用带有后掠角的翼尖设计，旋翼尾杆也因此增加了 15.24 厘米，尾桨直径增加了 7.62 厘米。为了解决第1阶段测试中暴露的启动问题， AV-05 原型机的水平安定面进行了反向安装，并在两侧安装了垂直稳定片，来增强直升机的横向稳定性能。AV-06 原型机为了容纳更多的电子设备，增加了机身两侧的整流罩长度，并将第1阶段原型机采用的座舱盖侧面多段式平面玻璃改为整体式玻璃结构，以便改良机组人员的视野，同时还能提高防护效果。在武器方面，由于当时陶式导弹需要依靠导弹传输指令信号才能精准命中目标，并且导弹本身也存在射程近、破甲弱等缺陷，因此美国陆军便要求罗克维尔公司为先进攻击直升机项目研发一种全新的激光制导重型反坦克武器，从而发展出大名鼎鼎的 AGM-114 地狱火导弹，并且还在 AV-05 原型机上完成了第1次地狱火导弹的发射试验。此时的 YAH-64的反坦克能力已经远超美军当前任何一架武装直升机。在第2阶段测试中，3架原型机还分别展示了极限飞行性能，其中一项要求是在携带8枚地狱火导弹、320发30毫米炮弹以及足够飞行 1.83 小时的航空燃油的情况下，用 95% 的引擎功率达到每秒 2.28 米的垂直爬升指标。让人意外的是， YAH-64 原型机不仅达到了这个要求，甚至还在测试中实现了每秒 7.3 米的垂直爬升率，超过预定要求的 3.2 倍。除了作战性能以外，美国陆军还非常看重生存性能指标。首先不能击中，其次即便被击中也必须拥有返回基地维修的能力。为了达到这个要求， YAH-64 原型机的机体、引擎、旋翼以及传动等多个关键设备上都能直接防御 12.7 毫米子弹的打击，并且在遭受23毫米炮弹打击时也能正常工作。成员座位采用轻型凯夫拉材料制造，驾驶舱的底侧与侧壁采用了轻型硼装甲防护层，能够防御 12.7 毫米子弹的射击。飞行员与炮手之间通过透明的丙烯酸挡风板隔开，以便为前者提供更好的前向视野。与此同时，在前3架原型机的基础上，休斯公司又完成了第4架原型机的制造工作，将原本的梯形垂尾布局改成了传统的常规垂尾布局，同时还增加了水平尾翼的下反角，来提升直升机的低空操作性能，并且还增加了尾桨的尺寸，再次提高操作效率。1981年，在经过数千小时的验证飞行之后，美国陆军将其命名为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阿帕奇这个名字
来源于美墨战争后与美国政府争斗数十年之久的阿帕奇部落。这个部落的战士非常善于使用游击战术，多次重创前来围剿的美军部队。在经过近10年发展之后，美国国防系统采购审查委员会正式批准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量产计划。量产型直升机的编号被定为 AH-64A。经过漫长等待的美国陆军终于等到他们所追求的终极坦克杀手。在量产型阿帕奇武装直升机上，虽然沿用了后续几架原型机上经过相关验证的设计，但为了容纳全新的目标截获、标识系统和飞行员夜视系统设备，阿帕奇整个机头经过了重新设计，机翼下方的固定式挂架改为可拆卸式挂架，以便能够满足不同作战任务的需求。为了最大程度降低前线机场地勤人员的日常维护压力，休斯公司还为阿帕奇配备了内置工作台、可收起式台阶以及无障碍工作区等多种设计或设备。同时在直升机上配备机载故障检测定位系统，协助地勤人员尽快发现并解决可能的潜在隐患。除此之外，直升机每个电路与管道都可以在野战机场快速完成拆解与更换作业。在机体重量方面，休斯公司展示了自己在直升机设计方面的强大实力。作为美军新一代重型武装直升机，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空重仅有 4.8 吨，在携带主要挂件与燃油时，空重仅有 6.5 吨，即便是在执行上千海里转场任务时，空重也只有 9.5 吨。要知道，欧洲研发的虎式直升机空重差不多是 4.2 吨，最大起飞重量6吨，而阿帕奇作为一架重型武装直升机，在空重指标方面，相较于定位轻中型武装直升机的虎式，也只高了 0.6 吨。相比之下，美国竞争对手苏联生产的米 35M1 磁路武装直升机的空重高达 8.3 吨。即便是以阿帕奇斯基著称的米28浩劫武装直升机，其空重也有8吨。至于卡50与卡52的起飞空重都已经在10吨上下了。在动力方面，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传动系统可以在不拆除主旋翼或旋翼桅杆的情况下快速完成更换作业。此外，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机身、引擎以及引擎罩使用了以航空铝合金支撑的半硬壳结构，使得阿帕奇的机身可以承受每秒 12.8 米的撞击，并保证机组成员安然无恙。另外，起落架也能承受每秒 3.65 米的撞击，在2名成员周围也拥有相应的保护设备，来避免在坠机过程中可能导致的伤害。等到了80年代，随着 9K32 剑2与 9K38 针等多种采用被动红外制导的便携式防空导弹陆续在华约部队服役之后，阿帕奇也面临着越来越大的威胁。为此，休斯公司为阿帕奇配备了黑洞红外抑制系统，通过降低引擎在工作时的排气温度来降低直升机的红外特征。被动雷达告警系统、红外干扰器、雷达干扰器、箔条、热焰弹撒布器以及激光告警器等设备也统统安装在阿帕奇机身上。在遭到雷达制导武器袭击时，被动雷达告警器会尝试搜索目标，然后对其进行定位，并交给干扰器，以便干扰对方的锁定。而遭到红外制导导弹打击时，阿帕奇的红外干扰器则会朝着导弹来袭方向发挥出红外脉冲能量，干扰导弹的锁定。同时，撒布器还会释放热线弹，将敌方导弹引至别处，让阿帕奇的生存性得到进一步提升。另外，阿帕奇还拥有非常优异的飞行性能，来提升自己的生存性与完成作战任务的能力。最高平飞速度每小时294公里，限制速度为每小时315公里。此前，原型机在进行试飞验证时，还曾达到每小时379公里的最大俯冲速度。另外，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在仅携带内部燃油的情况下，航程达到480公里；携带副油箱进行转场航行的情况下，航程可以达到1899公里。这些数据对于美国陆军来说，简直是出乎意料的优秀。也正因此，陆军很快便携带了860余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生产订单，但阿帕奇优秀的方面可不仅仅于此。如果仅仅拥有良好的飞行性能与优异的生存性能，显然无法满足追求完美的美军，而武器与航电系统恰恰是阿帕奇的拿手好戏之一。阿帕奇拥有的固定配置为一门 M230 型30毫米链式机炮，放置在机身下方，最大射程4公里，总备弹量达到1200发，可以发射 M778 型夜光训练弹、M789 型多用途高爆弹以及 M799 型高爆弹。飞行员可以根据作战任务需求选择600发或650发两种射速。除此之外，每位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机组人员还拥有一套单目综合头盔与瞄准系统，包括头盔显示单元、测量传感器、调整控制面板以及瞄准十字线单位在内的多项设备，能够与 M230 型机炮进行联动。
在作战中可以根据飞行员头部的转动角度来控制机炮的角度调整，大幅提升机炮的作战效率。除了机炮以外，阿帕奇还可以使用70毫米9头蛇可折叠尾翼火箭弹对付步兵或轻装甲目标。单个 M216 型发射器可以携带19枚9头蛇火箭弹，最多可以携带76枚。根据任务不同，9头蛇火箭弹可以使用巨能装药弹头打击装甲目标，也可以使用破片弹药杀伤有生力量。此外，阿帕奇的火控系统也允许机组成员自主选择不同种类的火箭弹，来满足不同的作战需求。当然，若是想要对付苏联重型装甲的话，依靠前面所说的武器显然是无法满足需求的。接下来就是阿帕奇真正的装甲大杀器 AGM-114 地狱火重型反坦克导弹，采用激光导引头、自动驾驶仪以及作动系统，使用巨能破甲战斗部内置 6.8 公斤混合高能炸药，最大破甲厚度达到1400毫米。在冷战时期，没有一辆苏联现役主战坦克可以抵挡一枚地狱火导弹的袭击。随着苏联从1986年开始为现役主战坦克配备接触1型爆炸反应装甲，使得地狱火导弹的巨能穿甲战斗部在面对配备爆反的苏联坦克时已经有些力不从心。于是罗克维尔公司为地狱火导弹配备全新的串联式巨能装甲战斗部，通过提前引爆苏联坦克装甲达到摧毁坦克的目的。此后罗克维尔公司先后发展出以 AGM-114K、AGM-114M 以及 AGM-114N 为代表的第2代地狱火导弹，其中 AGM-114K 配备双前置战独步与主战斗部串联的机构，并且还为激光导引头增加全新的数字式自动驾驶仪，有效提高导弹的抗光电干扰能力以及恶劣气候条件下的追踪性能。AGM-114M 则是专门用于巷战环境的，换装了全新的高爆战斗部，能够打击半加强目标与软目标。AGM-114N 则是用于打击地上或地下坚固目标，采用温压战斗部，凭借着优异性能，地狱火导弹成为阿帕奇武装直升机最主要的反坦克武器。在阿帕奇机翼下方的4个挂架上可以携带16枚地狱火导弹。当然，想要完全发育地狱火导弹的真实实力，先进的机载火控系统是必不可少的。在量产型阿帕奇的机头部分，增加了全新的 AN/ASQ-170 型目标捕获系统与 AN/AAQ-11 型飞行员夜视系统。凭借这2套系统的加持，让阿帕奇成为全球首款具备全天候作战能力的武装直升机，而这套系统的存在也让地狱火导弹的作战性能发挥得淋漓尽致。采用半主动激光制导的地狱火导弹，可以选择发射前锁定或发射后锁定2种导引模式，其中发射后锁定也延伸出速射与骑射的攻击模式。在速射模式下，第1枚地狱火在发射后会根据激光指示器照射的目标进行飞行，在经过数秒之后，第2枚地狱火将自动发射。如果第1枚已经成功摧毁预定目标的话，第2枚地狱火将根据指示飞向下一个目标。理论情况下，阿帕奇可以在1分钟内摧毁5辆苏军坦克。在骑射模式下，阿帕奇携带地狱火导弹可以根据多个激光指示器的照射，分别对多个目标进行打击。如果有16个激光指示器照射16个目标，阿帕奇可以一次性发射16枚地狱火导弹，将其全部摧毁。试想一下，一架在20世纪80年代诞生的武装直升机，搭载着一款飞行速度 1.7 马赫、破甲厚度达到1400毫米、最大射程8公里，能够攻顶或直接打击，且具备多目标攻击能力的反坦克导弹，这是一种多么可怕的存在！这可不是纸面上的数据，而是真实存在的。如果火力军是苏联坦克兵，看到阿帕奇武装直升机与地狱火导弹的组合，完全不知道该怎么躲过追击。1982年，美国陆军在定下的空地一体战略中是这样评价阿帕奇的：它们可以作为高机动反坦克火力使用，可以执行快速反应任务，最适合打击移动状态下的敌军装甲集群。在未来可能爆发的战争中，美国陆军完全有信心将抵挡苏联装甲集群的重任交给他。除此之外，阿帕奇还能争取制空权。在冷战后期，随着美苏双方武装直升机的服役数量直线上升，所以双方都认为，在未来可能爆发的战争中，双方的武装直升机将会进行空中交战。如何赢得数勺高度的制空权，成为双方考虑的重点。在20世纪80年代后期，苏联开始为米24武装直升机配备 R60 近距空导弹，美国当然不会怯懦，所以便让休斯公司在阿帕奇后续改进中尽可能增加空战能力。于是便在阿帕奇进行了多项测试，包括在机翼下方增加 AIM-9LM 响尾蛇近距空导弹、FIM-92毒刺导弹以及西北风空导弹等导弹。虽然在测试中证明阿帕奇可以在机翼下方挂载响尾蛇或毒刺导弹，但这样一来，
阿帕奇就会因为2个外侧挂架被占用，导致无法携带足够数量的地狱火导弹，反坦克能力被削弱了一半。这显然是美国陆军无法接受的。为此，美国陆军与休斯公司商议，决定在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中期阶段升级计划中，在2侧翼尖位置增加可挂载响尾蛇与毒刺导弹的挂架。其中，毒刺导弹可以选择单装或双联装的形式，安装在每一侧的翼尖上面，使得阿帕奇可以挂载16枚地狱火导弹的同时，还能挂载2枚响尾蛇导弹或4枚毒刺导弹，来增加自身的空战能力。1989年，在美军正义之师中，美军第82空降师下属第1攻击直升机大队抽调了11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通过 C-5A 运输机部署在巴拿马阿马尔基地。部署在此地的阿帕奇首次参与战争，是在一次代号为狼群任务的小规模行动中，由 AH-11、OH-58C 直升机配合阿帕奇执行任务，同时也是美国陆军航空兵飞行员首次在实战中使用夜视装备，使用地狱火导弹首次作战。在进攻巴拿马国防部时，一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在4公里以外发射2枚地狱火导弹，从建筑物的窗户通过，成功击中巴拿马国防军的司令部。在正常之翼支持行动中部署的11架阿帕奇，共计执行了247小时的作战任务。虽然有几架阿帕奇在执行任务过程中被地面火力击中，其中1架甚至被击中23次，但最后仍然成功返回基地。当然，真正让阿帕奇扬名立万的一战，当属海湾战争。在整个沙漠风暴期间，阿帕奇发射了5000余枚反坦克武器，共击毁500余辆主战坦克。在一次作战中，联军指挥部为了摧毁伊拉克在沙特地区部署的雷达基地，出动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因为阿帕奇具备强大的攻击火力，不易被敌方雷达发现，可以近距离完成攻击，并且还能随机评估打击效果。指挥部选择由美军101空中突击师第1攻击直升机大队执行任务，因为在当时的美军部队中，101突击师的夜间作战经验最丰富。同时还出动了第1特种作战联队配合行动，由该部队的 MH-53J 直升机夜间引导阿帕奇前往目标区域。此次行动命名为诺曼底任务小组。在执行任务之前，小组成员还进行了长期的训练。在训练过程中，所有直升机都执行一个标准：飞行高度不能超过50米，飞行速度不能低于每小时177公里。所有直升机保持无线电静默。在经过训练之后，指挥部将参与行动的直升机分为2个小组。执行任务的直升机包括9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其中1架阿帕奇作为任务备份。此外，还有2架 CH-53J 直升机与1架 UH-60 直升机。在黑暗中，所有阿帕奇都是通过自身红外探测系统与机载夜视系统飞行。在没有外部照明的条件下，整个机群编队非常紧凑，直升机之间的距离不超过3副旋翼直径长度。借助配备的 GPS 定位系统，阿帕奇可以对导航数据进行修正，从而保证整个机群编队的完整。根据任务安排，从训练基地前往目标区域需要飞行90分钟。待任务完成后，将再次返回101突击师的驻地，总航程大约1667公里。显然，单靠内部燃油，阿帕奇是无法凭借内部燃油航行1667公里的。按照战争中的常规做法，只需要在沙特北部边境地区部署1架加油机，这个问题就能解决。但这会暴露联合部队的作战意图，为此，美军决定在阿帕奇右侧挂架上增加一个870升的副油箱。在此次作战中，每架阿帕奇将携带8枚地狱火导弹、19枚9头蛇火箭弹以及1100发机炮炮弹。在进入伊拉克境内靠近目标20公里后， CH-53J 直升机开始脱离编队返回，8架阿帕奇开始分为4个双机攻击编队，每个编队之间保持500米的距离，从2个方向对2处雷达目标进行包抄。值得注意的是，这2处雷达目标相距100公里，每座雷达站包括1部大功率防空雷达、1台圆盘形弧面雷达天线、1部电子对抗系统、1部发电机、1处临时兵营以及 ZPU-4 野战防空系统。在接到攻击命令之后，每架阿帕奇向各自的目标发射2枚地狱火导弹，之后又进行了第2轮攻击，直到2座雷达站完全被摧毁。在这个过程中， ZPU-4 野战防空系统完全没有启动。在导弹发射完毕之后，阿帕奇还逼近目标800米处，使用机炮继续攻击，整个攻击持续了4分半。攻击任务结束之后，阿帕奇机组还对攻击效果进行了评估，之后便飞往沙特边境，与等候的 CH-53J 会合，然后返回基地。在摧毁这2座雷达站之后，伊拉克的防空网络被撕开了32公里长的缺口。随后，美国特种部队通过 MQ-47进入伊拉克境内，利用雷达波发射器为多国部队的空军建立了一条安全的空中走廊。
在阿帕奇离开伊拉克境内之后，空军开始出动 F-15E 配合 EF-111电子战飞机对目标区域进行了打击，并成功摧毁伊拉克靠近沙特边境的防空系统指挥网络，为联军进攻彻底扫平了障碍。这一切都得益于阿帕奇攻击小队的功劳。除了此次让任务以外，在海湾战争中，美军还广泛使用阿帕奇对伊拉克地面装甲目标进行打击。为了支援沙漠风暴与沙漠盾牌行动，美国陆军航空兵共出动了1193架直升机，其中包括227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除了担负战场开路先锋以外，阿帕奇有时还会为地面部队进行空中掩护。阿帕奇共发射了2876枚地狱火导弹，总计摧毁800辆伊军坦克、500余辆其他军用车辆、60座燃料库与雷达站、14架直升机、10架战斗机，以及大量火炮和小型防空系统。却仅有1架阿帕奇在作战中被一枚火箭弹击中主旋翼之后坠毁地面，但2名机组人员都没有阵亡，在坠毁20多分钟之久就被运回美军基地。在海湾战争结束之后，美国国防部在总结阿帕奇武装直升机在战争中作用时表示，每一个被阿帕奇发现的目标都会被消灭。也正是因为这样的性能，使得美军对阿帕奇非常喜爱，并根据战场情况针对性地做出许多改进。截至目前，阿帕奇共发展出 A、B、C、D、E、F 6个型号。在海湾战争后，美军就进行了对阿帕奇的升级，在升级航电后发展出 AH-64B， 后来又对 B 型的武器系统进行改进，发展出 AH-64C 型，后来又在其基础上加装毫米波雷达，发展出 AH-64D 型长弓阿帕奇。这个型号的最大特点是在主旋翼上方安装了一个长弓毫米波雷达，可以为飞行员提供高精度的目标识别与追踪，增强作战效能。在8公里范围内能够同时确定、区别以及显示250个目标，并能筛选出16个首要目标，将其传送到作战系统，剩余目标还能传输给飞行员或其他友军平台。由于雷达装置的位置比较高，长弓阿帕奇可以隐秘在掩蔽物的后方进行侦测与攻击，这使得长弓阿帕奇可以在低空飞行或隐藏在地形背后，避免敌方雷达或红外探测，然后利用地狱火导弹对敌方装甲目标进行精确打击。而且装载的毫米波雷达也可以拆卸并安装到其他同型直升机上。长弓阿帕奇还拥有先进的航电系统，配备了目标识别瞄准系统，可以在夜间或恶劣条件下进行搜索与攻击，同时也配备了头盔瞄准系统，可以将飞行数据和目标信息投影在飞行员的头盔上，然后通过头部动作来控制雷达或武器。同时还配备了数字化驾驶舱显示器，可以显示各种飞行参数与作战信息，并且还能与其他友军平台进行数据连接。除此之外，长弓阿帕奇还装备了被动式雷达和红外反制装置、GPS 定位系统以及自动飞行控制系统等设备。后来在长弓阿帕奇基础上，波音公司又推出了 AH-64E， 也被称为守护者阿帕奇。与此前型号相比，完全可以被视为一架全新的武装直升机。虽然在基本结构上守护者阿帕奇延续了同型号的传统，但在细节方面进行了多项重大升级，配备了通用电气 T700GE701D 发动机，功率达到1994马力，另外还升级了传动系统来适应额外的动力，最大飞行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300公里。特别值得一提的是， AH-64E 采用了可收放起落架，大幅降低了飞行阻力，提升了飞行性能。守护者阿帕奇还装备了先进的机载系统，配备了新的传感器、航空电子设备，并提高了夜间操作能力，同时还能控制2架无人机。此外，守护者阿帕奇也可以配备长弓雷达，具备在发射并忘记模式下发射地狱火导弹的能力。如果没有这个雷达，地狱火导弹只能以直线方式发射。至于更先进的 AH-64F， 美国陆军并未采用，因为美军认为由于军费问题与需求问题，在下一代武装直升机服役前已经无法负担另一个版本的升级。不过美国陆军表示，在2026年之前仍然会采购多达690架 AH-64E。 好了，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了。其实阿帕奇武装直升机除了以上型号以外，还曾计划发展出海阿帕奇。等有机会了，火力军就来分析一下这架直升机3。另外，同属于武装直升机，阿帕奇与卡52谁更强呢？